大家好，欢迎参加 HSK 一级考试。大家好，欢迎参加 HSK 一级考试。大家好，欢迎参加 HSK 一级考试。HSK 一级听力考试分四部分，共20题。请大家注意，听力考试现在开始。一，三分钟，三分钟。二，请坐，请坐。三，我的电脑，我的电脑。四，猫和狗，猫和狗。五，不爱吃，不爱吃。六，他是中国人，他住在北京。他是中国人，他住在北京。七，看见没？在那儿，在前面。看见没？在那儿，在前面。八，你不会写哪个字？你不会写哪个字？九，这是我先生的衣服。这是我先生的衣服。十，对不起，他们都在打电话。对不起，他们都在打电话。十一，你在哪儿呢？我在你的后面。十一，你在哪儿呢？我在你的后面。十二，你爸爸在看电视吗？没有，他在睡觉。十二，你爸爸在看电视吗？
没有，他在睡觉。十三，现在几点了？现在10:07。十三，现在几点了？现在10:07。十四，来，喝杯热水。谢谢你。十四，来，喝杯热水。谢谢你。十五，你现在去火车站？是的，再见，下个月见。十五，你现在去火车站？是的，再见。下个月见。十六，他很喜欢那些学生。他喜欢什么？他很喜欢那些学生。他喜欢什么？十七，王医生的女儿今年8岁了。王医生的女儿多大了？王医生的女儿今年8岁了。王医生的女儿多大了？十八，昨天上午我和朋友去看电影了。他昨天和谁去看电影了？昨天上午，我和朋友去看电影了。他昨天和谁去看电影了？十九，这本书37块钱，我想买这本书。那本书多少钱？这本书37块钱，我想买这本书。那本书多少钱？二十，这个饭馆里的人很少。那个饭馆怎么样？这个饭馆里的人很少。那个饭馆怎么样？